大家好，我是文，我是卡丽娜。今天我和卡丽娜来看一看我们新绛县的社火。哎，开始了，开始了！我先让大家看一下，然后再给大家介绍。老婆，我给你先说一下社火是什么意思啊？就是中国传统庆祝春节的一个活动，由于踩高跷、旱船，你现在看到这个就是划旱船。旱船的意思就是在路上的船，不是在水里的船。那边还有一些舞狮、舞龙、秧歌、扭秧歌。其实像在大概动的是100%很少。对，因为每个地方的习俗不一样，来参加一下新绛县的社火。那现在要去哪里？就在这里等等看着，然后有很多的活动都在后面等着嘞。OK， 下一个。下一个，走。2、3、4。这个是歌舞队，他们表演一些体操呀之类的。然后那边是一个鼓乐队，马上就过来了，你可以看一下。那个鼓乐队像不像我们刚刚就是我们参加婚礼呀之类的那些？没有那么闹，没有那么闹，声音很大。对，你看一下前面是花车，我们先看一下前面这个。对，对，花车里面。喜欢吗？挺喜欢。好多年没有举行了吧？3年吧。3年了啊，今年刚好。这些表演都是各个村自己参加的，自己自发组织的。然后你看，有敲锣打鼓的，有秧歌啊什么的。每个村都有不一样的节目吗？对，每个村都有不一样的节目。现在是五星红旗向我们走来了。其实这个穿的衣服很像我妈妈在苏联的时候去学校穿的这种运动衣服一样。其实这边也有很多人不知道这里发生啥，这里有什么节目，所以我们最重要的就是看看，感受一下这个氛围。但是还有一个问题，一些对，还有一个就是因为社火也是一种看热闹，我们也跟着参与一下，看看热闹。享受一下就可以。哦，好像开始了，运动员开始。天天热闹非凡，看那个手，他敲的那个叫花鼓。老婆，新疆的花鼓是这当地特别有名的。遇到了朋友，不知道打个招呼。你也是挤不进去。几点来的？我10点多。啊，几点开始的？对，这个是花杆，它这个有什么意义吗？这个车子在叫下边拍几下，向上拍几下。我也不太懂这个。反正看一下热闹。都是跟着看热闹。花杆表演。这个表演。你看，他们马上就要开始了。好，进入文化健身活动的表演。好，现代舞和花杆表演。这边好漂亮，那走去看一下。反正那边山都看不到，都是人，这是人更少了。因为大家都在看热闹，这里也是新绛古绛州，然后这里上面你看啊，这是城隍庙，这里也是荀子的故乡。你知道孔子下来就是荀子，儒家的代表人物之一。刚刚那个社火很热闹，我们挤不进去，人很多，两层人山人海，所以我和卡丽娜趁着这边城隍庙这边人少，我带你更少一下，我们来看一看新绛的三楼、钟楼、鼓楼和月楼。顺便让大家看一下，万一大家还没有来过这里，是的，所以欢迎。这里是月楼，始建于明朝洪武年间。现在呢，就是这个是一座两层的阁楼式建筑，上下两层都可以演戏。就是根据以前的记载，这个上面是耍皮影戏的，下面是唱大戏的。大家看一下，对面就是月楼，以前大家就坐在这个台阶上看戏。我们要不要坐一下，体验一下古人的那种感觉？然后屁股都长了。上面可以看一些皮影戏，下面是唱戏的。我也算带你走了一场。历史，下次去山东看孔子，去孔子家里坐一会儿。和西安的钟楼是一样的，
在那里，那有个大钟，但因为没锁，所以没办法进去看。没办法进去，大家看一下，关门了。坐北向南，在元明两代有过重修。内悬万斤铁钟，是我国现存最早、最重为新匠匠人自己建造的那个铁钟。这个钟没有办法敲，我们现在敲一下鼓，听钟木鼓。来，欢迎来到鼓楼。这边没有锤，不，在这里这边敲，这边有锤。感觉怎么样？我也不需要其他的工具。啊！你不要跟我吵架。你当那什么？嗯，他们就是娘结婚的时候。哦，对你一直是这样。敲完之后感觉好舒服啊，爽！我们现在继续去看看社火。小朋友大概6岁左右，在2米左右的高跷。蓝色的椅子是最高的。看他怎么下来的。弯吗？2米。很累。虽然很高，是最高的，但是他走得很快，还是挺快的，没有变。对，像走路一样。他需要练习多长时间才能这样？很长时间，然后台上1分钟，台下10年功。有就是戏曲，也有秧歌的人。摇一摇。对，最后一个节目，然后大家就开始慢慢的，你看人流已经开始回了。那边警察叔叔在保护这些。Oh my god！ 这样看起来好多，真的很多。这个是台，这是妈妈，全都是老外啊。妈妈是老外。完了。完了。好，明天还有。大家现在都回家。大家庆祝元宵节。三年。之内的是最后，最热闹的之一。